大家好，欢迎收看理智联盟，我是小花。最近印度又炸出了个史前奇闻。近日，印度的科钦造船厂发生了一起爆炸事故，一艘排水量10万吨的钻井船在维修时突然发生爆炸，造成5人死亡，11人受伤。事后，科钦造船厂的负责人一直对事故原因避而不谈，只称5名工人是因为吸入了有毒气体而死亡的。然而，印度媒体很快便曝光了事故的原因。这次爆炸原因竟然是船内储存排泄物的舱室产生了大量的沼气，船员在维修时引爆了船里的沼气，那5名工人算是被活活熏死的。哎呀，我去！事故原因曝光后，印度举国上下一片哗然。要知道，科钦造船厂可是印度现代化的造船厂，已经有40多年的历史。印度最先进的加尔各答级驱逐舰，印度第一艘国产航母维克兰特号都是由该船厂负责建造的。当2005年印度宣布将在科钦造船厂建造一艘38000吨级的航母时，科钦造船厂也被印度媒体吹捧为亚洲第一造船厂。毕竟当时全亚洲还没有一家船厂能够建造现代化航母，而印度的科钦造船厂略先建造了，这让印度充满了自豪感。13年过去了，航母没建造出来，却整出来个终极原始弹来，真是10万个为什么都无法解释印度这个民族的脑洞为何如此的深不可测。难道印度这些年来一连连变成全球笑柄的目的是他们为了大国崛起的战术吗？我怎么就是琢磨不透呢？可能是我还不够仙儿，估计什么时候我开始随地大小便、用手吃饭、常年不洗澡、啥都没有也敢膨胀，让国家8亿人受穷时，才能领悟明白其真正的哲理。看来我们的造化还是太浅了。关于更多印度的奇葩新闻，我们会在日后的节目里为大家总结。喜欢我们内容的朋友呢，可以关注我们的理智联盟头条号，我们每天都会有新的更新哦。今天就讲到这儿了，咱们明天再见。